开国家两大战略规划的篇章，可以清楚地找到这座城市的坐标。泸州地处长江经济带与一带一路交汇点，位于长江经济带上游经济圈、成渝经济圈、南桂昆经济圈叠合区域，扼川滇黔渝四省市之要，全市幅员面积1.2万平方公里，辖3区4县，总人口509万人，市国务院成渝城市群发展规划中的双两百城市。泸州拥有泸州老窖和郎酒两大国家级名酒，是著名的中国酒城，获得全国文明城市、国家卫生城市、中国优秀旅游城市、全国质量强势示范城市、全国水生态文明城市等多张城市名片。2017年4月，中国四川自由贸易试验区川南临港片区成功落户泸州。截至目前，中央批复的141项试验任务已实施139项，形成制度创新成果104项，其中企业开办小时清单制获国务院通报表扬。经过2年的努力，川南临港片区正引领这座城市再次奏响创新发展的激昂旋律。泸州是长江上游重要的区域性综合交通枢纽，拥有年吞吐能力100万标箱的四川第一大航运港泸州港，开通了至武汉、南京、上海、台湾、韩国、日本的集装箱班轮。泸州港获批国家临时开放口岸、保税物流中心 B 型、进境粮食指定口岸建成投用，建成一环七设的高速公路网络，通车里程455公里，居四川第三位。川南城际铁路建设加快推进，渝昆高铁即将开工，规划中的荣尊高铁经过泸州与成渝高铁、渝昆高铁相连，云龙机场现已开通北京、上海、广州、深圳等近40条航线，将新增香港、泰国、新加坡等地区和国家航线。这里宜居、宜商、宜业，是一座充满活力的城市。良好的金融生态环境吸引了全国130余家金融机构抢滩泸州，拥有6所3甲医院，医疗卫生条件居全省第二位，辐射周边地区6000万人口，西南医科大学、四川警察学院等6所高校以及21所中等职业技术学校汇聚于此，10万学子张扬着这座城市的朝气。优越的生态环境和区位优势助推了产业的快速集聚，中海油、国际重工、华为、中国物流、华润、碧桂园、万达、深圳农产品等国内外500强以及行业龙头企业相继落户，为泸州经济社会发展注入强大动力。2018年，全市地区生产总值1695亿元，规模以上工业增加值增长10.4%，全社会固定资产投资1655亿元，社会消费品零售总额764亿元，地方一般公共预算收入150亿元。在奋力争创全省经济副中心的征程中，泸州市重点发展白酒、电子信息、新兴产业等3大千亿产业，加快构建现代产业体系，着力建成川渝滇黔结合部区域中心城市和成渝经济区南部中心城市，以及四川南向开放重要门户和内陆开放经济高地。白酒产业，泸州是中国白酒原产地和世界10大烈酒产区，是中国国际酒业博览会永久性会址，拥有国家固态酿造工程技术研究中心、国家酒类及加工食品质量监督检验中心、国家酒类包装产品质量监督检验中心、
和中国白酒产品交易中心等四大国家级功能平台，重点引进白酒文化创意、新品开发、国际商贸以及酒业市场调查、第三方交易平台、第三方金融服务、物流等相关配套服务业项目。电子信息产业，泸州规划5平方公里的电子信息产业园，建成标准化厂房400万平方米，建成人才公寓等配套设施34万平方米，目前已引进上海宇德、拉瓦、禾苗等100余家企业，华为四川大数据中心、北斗泸州导航位置服务数据中心等项目入驻泸州，重点引进智能手机、平板电脑等上下游相关配套产业项目、人工智能、云计算、大数据等数字产业化项目，以及通信设备制造、北斗导航、北斗家、北斗系统产业示范应用等项目。新兴产业，重点发展高端装备制造、新能源新材料、现代医药等产业。高端装备制造产业，泸州是国家高性能液压件高新技术产业化基地，拥有长江工程起重机有限公司等行业龙头企业，重点发展大型工程机械、液压元件、油气装备、智能机器人、节能环保装备等产业。同时依托泸州国家高新区汽车产业园建设，大力发展汽车零部件产业，打造西南地区重要的装备制造业基地。新能源新材料产业，重点发展有机硅、纤维素、一次丁二醇、聚碳酸酯下游精细化工产业，以及先进高分子材料、无机非金属材料和碳基新材料等新型功能性材料产业。现代医药产业，依托步长制药、科瑞德制药、天盛制药等74家医药、医疗器械企业，重点发展化学原料药、生物制药、中药饮片、中药萃取物、中成药，以及医疗器械、检验试剂等，打造西部地区重要的现代医药产业基地。中国九城，最美泸州，一座酿造幸福的城市。两江潮涌，梦想飞扬，一座孕育希望的城市。我们分享资源，分享机遇，共享发展，携手泸州，共创未来。